续来看到基隆市长谢国梁的罢免案在昨天已经落幕了，最后同意罢免的人数不到7万票，同意罢免的票数是69934票，不同意罢免的则是86014票。因此呢，进一步再来看，在基隆的7个行政区当中是完封的，7个行政区不同意罢免的人都比较多，所以呢，让基隆市长谢国梁昨天晚上站台上台致辞的时候是哽咽落泪。他认为呢，罢免案的胜利不是他一个人的，是属于全体基隆市民的。他感谢大家对未来做出的选择。不过呢，他也诚挚地感谢这一次的公民团体，他说呢，你们并没有输，因为基隆用民主投票完成了70多年从未有过的罢免投票。当然，针对这一回公民团体所发起的罢粮行动，谢国梁当时也非常的有风度，他说自己将会亲自打电话给公民团体发起罢免的领衔人。好，只不过我们来看到这个领衔人戴景安，他有说谢谢谢国，他则是呢不领情。他说呢，请谢国梁认清，到今天为止还有7万名的基隆人对你的施政是感到不满的。好，只不过呢，网友也立刻直接开酸了，你这个是青鸟到栽葱，现在是输到脱裤子了吧？好，另外一方面还要再来看到，有人说这场罢免呢是2个男人的对决，就是谢国梁跟林佑昌。但是呢，林佑昌可以说是输得彻底，因为他已经3连败了，包含之前在市长的交棒，还有辅选立委，一直到这一回的谢国梁罢免案，3连败之下，林佑昌他现在未来的动向是备受关注。只不过呢，他的说法是基隆已经完成深化民主的功课，他认为接下来将会从根本产生一个质变。好，但是立委廖先祥他说，其实民进党是斗争很厉害的政党，这一次挫败是一定要找出战犯的。他认为林佑昌一定会被清算，在这个罢免谢国梁失利之后，应该要打消自己要选新北的念头了吧。好，但是呢，另外一方面，民进党当然是切割的速度非常的快。立委林楚英就说了，基隆的罢粮跟新北市市长是两回事，因为这一回党中央没有介入，罢粮纯粹是公民团体发起的，因此呢，成败是公民团体要负责的，你要就责给林佑昌其实是蛮不公平的。但是呢，从这一次呢，大家也要来看到未来这个2026基隆市长的选战呢，现在民进党方面传出的最新人选就是赖清德的表侄，也就是现在的议长童子伟。好，现在有人说他的呼声很高，很有可能就是民进党这个2026的口袋名单了。好，当然呢，接下来我们继续就来看到哦，现在呢蓝军直接炮轰民进党是输不起，所以就搞罢免，要检方好好去查查林佑昌到底有没有涉及所谓的相关弊案呢。民进党罢粮宣告失败，踢到大铁板，因为超过50%基隆市民投票结果支持谢国梁的高达86014票，占了55.16%，比赞成罢免的多出超过10%。更关键的是，谢国梁在基隆7个行政区完封全赢，而且反罢免的得票率比2022年市长选举得票率还要高。有未来要努力去推动市政，希望全国各地不是特殊极端的案例，再有很任意罢免的情况。基隆市民成功获粮，再也炮轰民进党从议员设立罢免联署阵，到秘书长林佑昌投票前一天都还赤裸裸大喊罢免催票，网友狂轰输不起，用这招绿到可耻，选出的当大官，然后号召罢免选赢的，现在完全是打了恶霸一大巴掌。民进党选输不认输，选输就翻桌，一直说不介入不介入，那党的秘书长啊，这么重要位置的人，你一天到晚发脸书罢粮的事情上，等于添柴火，票开出来狠狠的打了他一巴掌。公民团体作为党建牌，把他们当菜瓜布用，赢了收割，输了切割。大日公司在东安商场报假账被检方起诉，网友炮轰民进党怎么还敢拿东安商场来罢免谢国梁，是有多大的弊案怕被查？民进党以及他的侧翼攻击东安商场的产权，经过我们司法的验证，3次的胜仗，连行政机关也同时胜出，也凸显了林佑昌是如何图利财团。请问我们的检调何时开始调查
林佑昌弊案。传出民进党明年还要再搞大罢免，锁定的是台中三位新科的卢系郎委，直接剑指吴秀燕啦，或甚至这可能是一个一箭五雕的做法啊。民进党的确就是输不起，所以搞这个大罢免，背后所带有的政治意图，最后还是会有反作用力。蓝军有人打算修改选罢法，也有人提议要罢免民进党立委来抗衡。民众纳闷，难道未来只要有人输了选举，就可以搞罢免当延长赛？这是用陈真采访报道。好，我们进一步再来看到，这回这个谢国良罢免案的不同意票数超过了85000票，这一次几乎是碾压式的胜利。因此呢，前立委郑丽文就说了，这是狠狠在民进党脸上打了一巴掌。罢良团体简直是荒腔走板，引起市民的反感，激起在野阵营的大团结。国会里头不断的斗争，其实是激怒选民，才会出现如此高的投票率。他认为这个压倒性的胜利，因此呢，他也怒呛说，这一次林佑昌伤得更重。罢免这样子的一个投票率都很低。第二个，在这罢免的过程里头，尤其是后期又遇到了柯文哲的大案，所以整个的新闻焦点根本不在基隆市的罢免案上面。然后再加上上个礼拜一个多礼拜来的这个台风袭击，所以在罢良的整个的后期，所有的新闻焦点都不在罢良上面。其实，在这样的一个状况底下，居然有50%哎。超过45%其实就已经不错了，结果今天的投票率居然高达50%，然后呢，支持谢国良的不同意票居然超过了85000票，哎，罢良只得到了不到7万票，差5票，7万票，所以这一次几乎是碾压式的，那么就表示说，基隆市民非常的不堪其扰，而且是非常的愤怒。你今天政党轮替非常正常的。所以谢国良接任了市长之后，他还要焦头烂额的去帮林佑昌收烂摊子。事实证明，刚刚也讲啦，这不通通都是证明了林佑昌的市府无能又贪腐吗？结果他居然还能够拿这个理由来罢免谢国良。然后当这个理由走不下去的时候，你看到后面罢良团体简直是荒腔走板，每天泼脏水，每天鸡蛋里挑骨头，唯恐天下不乱，所以才会引起基隆市民很大的反感，也激发了在野阵营的大团结。更不要讲换了赖清德总统之后，整个的大环境也是如此。因为民进党的这种战狼的这种态度，然后在国会里面不断的斗争，不断的恶斗，我觉得他其实是激怒了选民。那么在这一场的投票里头，才会有这么高的一个投票率，然后这么压倒性的胜利。我认为是狠狠的在民进党的脸上打了一巴掌。可是民进党其实他也意识到了这场局是会输掉的，所以你看后期民进党就开始冷处理了，开始保持距离了，开始切割了，只有剩下一个林佑昌不甘心啊。只有剩下一个林佑昌输不起啊，偏偏林佑昌又是民进党的秘书长，所以他才会这么的好笑啊。民进党想要切割保持距离冷处理，他却每一天阴魂不散，每一天的心思都放在罢良上面，都放在他的基隆上面，所以这一次林佑昌伤得更重啊。好，基隆市长谢国良顾良成功，同时这回他在七个行政区当中是玩疯罢良的。对此，马德就点名罢良的幕后藏剑林佑昌，你难道不用请辞民进党的秘书长吗？还是说呢，把责任推给罢良团体就好了呢？马德也直言了，林佑昌其实根本就是在玩一场稳赚不赔的游戏，有功佑昌揽，有过罢良扛。好，当然这个是由马德主播林晨佑独挑大梁的政论节目《马德有事吗》，每周六日晚间9点会在中天电视。是跟大新闻大爆挂两个频道做直播双开，如果呢还没有收看最新一集的好朋友们，记得要帮我们回看补课。林佑昌的那个脸书我觉得很好笑，他脸书名字叫 You Change， 现在应该 Change You 比较快吧，应该要把林佑昌 Change 掉他秘书长的位置比较快吧，什么 You Change Change You 比较快一点点。林佑昌在这一场罢良选战上面就是一个稳赚不赔的生意。为什么会这么说？大家想想看，谢国良被罢免，他依法应该要请辞嘛。如果谢国良被罢免的时候，林佑昌还可以跳出来说，哎呀，我真的劝去基隆啦，所以有功完全都是林佑昌自己来揽嘛。但是林佑昌这个人，他在面对这一次整个罢免案没过的话，请问一下，林佑昌要请辞吗？
你现在看得出来，看起来林佑昌也不用辞掉秘书长啊。为什么他不用辞掉秘书长？他就躺平，然后就跟大家说，这一次的罢免案是这些罢良团体推动不力，就把责任推给罢良团体就好了。所以什么时候这个责任会赖到林佑昌身上呢？这就明显显示出了一个状况，有功佑昌懒，有过罢良扛的这个一个状况嘛。现在观察林佑昌有没有办法再出来去选新北市长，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也就是说，林佑昌在秘书长的这个位置他还能不能够坐得稳。如果今天林佑昌他能够继续坐在秘书长的位置，那某种程度上面，他在新北市长的门票上面可能还有一线生机。但是如果林佑昌他辞掉了秘书长，那看起来他的选新北市长的机会可能就没有这么样子来大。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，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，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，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，维持青春弹力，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，擦起来清爽不黏腻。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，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。你呢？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。